财神到，财神到，财神到，好心得好报，财神话，财神话，搵钱易正路。香港乐坛巨星沙浦康，第一步，此时此处许冠杰，主播焦卓明，再加上而家呢句棺材。齐贺你多福音，壮健强，财又祝你今年庆获荣升，朝晚多多欢笑，感受前程。柔情无限，我爱你，讲真心，我与你相依相亲，论富与贫。真心真意就合衬，手执鲜花亲送赠，永远与你两心印，千金一刻多接近，浓情厚意岂不禁，融融情话我爱你，我的妹妹，你真的骨都被人爱晒心机，买咁挑皮，我叫乱舞飞，应该走去做大戏。将心比己有顾忌，咪再斗气要讲理，开开心心祝我哋，做对鸳鸯水中戏，情人其实我爱你不相欺，我与你不分天地，共等佳期相遇飞，伴着你。1966年是香港不折不扣的历史时刻，那一年天星小轮事件引起骚动，许冠杰在格兰酒店演出，结识了 Weibo， 开始了一段传奇性的姻缘。后来根据 Weibo 的回忆，天星小轮骚动那晚他就住在格兰酒店，在房间他可以很清晰地望到人群在街头徘徊，这些人正在制造历史。Weibo 亦都见到阿 Sam 和当时香港流行乐队坛正式汇流接轨，并且形成一种新的力量。现在转头看回去，这股新的音乐力量和当时在天星码头以至香港九龙众多的年轻人一样，正在街头徘徊寻找新的方向。有些烂迷迷感，其实在1966年的香港做音乐，特别是西洋乐队音乐，是几不容易的，因为乐队潮来得快，退得亦都很快。当时在阿 Sam 等一班年轻打 band 的音乐人面前，是有三个选择的。一是解散乐队转入正行，所谓正行呢，亦就是做回普通的和常规的职业。因为1966年香港的唱片市场和表演事业都是未曾发达，组乐队玩音乐的人出于业余兴趣的远远多过全职工作。在乐队潮快速退却的时刻，乐队究竟是继续发展又抑或是就此结束，就在乎太弱刘强了。那哪些为之强，哪些又为之弱呢？
其实那个时候的乐队成员之间的水准本身就相差好远，就算是一些几有名气的乐队都好，他们的成员之间的水平亦都是有参差的。譬如说要去唱片公司录音，差不多呢要请大部分的乐队成员休息，要重新找过其他人来弹奏。当时的情况就是这样。还有一些亦都不过是昙花一现，瞬即解散。红一时就销声匿迹的乐队可谓不计其数。解散乐队之后，好多人就做回去常规的行业，俗称正行。这个是第一种选择。第二个选择呢，就是功成身退，转型幕后。当时表演事业前景不明，令到有心推动音乐工作的乐手大多数转向较为稳定和踏实的幕后工作。譬如说在60年代，泰迪罗宾就是乐队坛的高手，但是当时的他呢已经在丽的呼声和后来新开台的无线电视做着初级监制的了。另外亦有一些乐手由乐队转到去唱片公司做录音室的工作，因为这些人多数都对音乐很有兴趣，但是他们同时都认为弹吉他是不可能弹一世的，于是就转入幕后做唱片监制，或者是到电视台做音乐编导等等。到了1969年之后，因为台湾风的冲击，不少音乐人觉得自己的音乐已经没了前景，band潮已经到了尾声，于是就各自解散，上翻一些朝九晚五的班。这些乐队潮的骨干成员转攻幕后之后，推动往后香港流行乐坛的发展影响亦都相当之巨大。这一批成功转入幕后的代表人物包括泰迪罗宾、郑东汉、冯添之、关维伦等。他们走的路呢就属于第二种选择，功成身退，转型幕后了。至于第三种选择就是提升装备，进入乐坛。这方面的代表人物就是阿 Sam 许冠杰。当然行这条路是一条非常之难行的路来，因为严格来讲，1966年的香港仍然未有一个可以容让流行乐手选择投身发展终身事业的所谓乐坛。乐队演出的场地和形式确实很多，但是并没有实质可观的经济回报，而积极发展西洋流行音乐的唱片事业亦都只是刚刚起步。阿 Sam 他们那群人后来全部都向着西洋音乐。当时有两间唱片公司，一家是钻石唱片公司，另一间是 EMI。 钻石唱片公司后来签了泰迪罗宾、阿 Sam 等人，于是他们就开始做英文歌了。但是做英文歌前景亦都并不明朗，是百分百摸住石头过河的经验。以钻石唱片公司为例，一样正在钻石唱片对推动流行音乐出了不少力，无论在人力方面又抑或财力方面都可以讲是出力自强乐队音乐，但是直至70年代初在无线电视丽多唱片公司收购为止，他的运作、录音技术还有制作和推销其实有不少新兴工业必有的缺陷的。阿 Sam 在这个时候选择进入乐坛，并且在几年之后迅速带领香港流行音乐进入新境界，他个人的才华当然重要，但当中亦都牵涉了一些天时、地利和社会结构变迁的因素。其中一点就是大众媒体生态的转变，特别是无线电视的出现。应该要多谢电视，许冠杰和香港摩登的声音和型格由酒店舞池和学校礼堂转入到厅房，成为大众文化的一部分。亦因为有了电视，香港的流行音乐从此变天。
实佢哋初初好中意个莲花嘅跑车，莲花跑车系咁改，同埋我哋又觉得莲花个形象几好啦，即系好似出淤泥而不染啊，嗰个形象，同埋几有中国嘅味道，因为我哋系对中国嘅 band 嚟。冇最好笑，我哋初初 Lotus 去见钻石唱片公司嘅时候咧，咁嗰阵时我哋啲形象成班好似啲好反叛嘅长头发啊咁。咁个经理问我哋饮咩啊咁啊，佢话我哋成日会饮啲白兰地啊、威士忌啲烈酒啲咁样。点知我几个话鲜奶，佢都呆咗。由 Harmonix 到莲花乐队呢几年时间，许冠杰嘅音乐技艺逐渐精进，演出嘅机会亦都接踵而嚟。除咗喺酒店、学校之外，佢亦曾经喺当时属有线广播嘅《丽的呼声》电视节目《乐韵心声》作为表演嘉宾。1967年，许冠杰嘅演艺生涯有咗重要发展。嗰一年，莲花乐队为钻石唱片公司出版咗两张英文唱片，又叫做细碟，都几受欢迎，令到许冠杰嘅声名从此扬起。I can stay. Yes, I know. 我最记得第一次我哋嘅黑胶碟印好嗰阵时，喺松屋村嗰度听，啊嗰阵时都觉得发梦咁啊，成日去我哋成日听嗰啲外国歌星嗰啲黑胶碟噶嘛，估唔到自己终于都有一只黑胶碟听翻自己唱，那个感觉好奥妙，好兴奋。同年11月，他为刚刚开台的无线电视主持每个星期五次的年轻人节目 Star Show， 开始透过电视广播进入到百姓家庭。往后几年，许冠杰的唱片事业、歌唱还有电视演出发展迅速，令到他变成一位知名的明星。今日钻石唱片金字塔集团巨大的伙伴回望这一段日子，发觉一切是名副其实的新旧交替。由一次辩护过程中到钻石唱片，由 Star Show 到后来的双星报喜，之间的路既有断裂亦有牵连。首先无线电视开台，钻石唱片录制和推广摩登城市之声，令到香港大众的兴致和口味有所聚焦，继而催生了日后集歌影视于一身的香港流行文化工业，这是一个重要的新发展。这个发展和上一个时期的乐队潮其实是紧密相连的。1967年香港流行文化工业初生，由人士到器材再到制作方式毫无典范成规，因此各项工作都带有相当的随意性。这种随意性反映在唱片录音制作的过程和结果，亦都反映在电视台节目公式化和即兴创作共冶一炉的吊诡的状态。这种文化工业环境当中的随意性直接影响许冠杰后来鬼马双星大碟的制作，并且印下了港式流行音乐诞生的胎记。除此之外，上一阶段在松屋村和格兰酒店四处滋生的少年美梦进一步萌芽发大，年轻一辈追求时代新星，渴望拥有摩登型格，并且愿意抛开枷锁，将私人欲望寄托在公众人物的身上。从1967年开始，阿 Sam 许冠杰的歌迷随着他的星光闪耀蜂拥而来，令到许冠杰和他的拥趸开展了一段漫长的亲密关系。结果贴近民众照顾歌迷，就成为他日后创作和演艺风格的一块基石。由制水真正压受气，由制水的确是无谓，由制水今晚点装量，成晚要干战争撞鬼。稳定水桶啊，半打装多啲水乜都假，水紧真真啊冇收，快搵多啲水啦老友，莫水真阴公请保重，
夜街里都无谓去，游济水拍拖都冇话离味，游济水妹佢怕我周身一浸除，成晚要干战阵静备。水桶啊，半打，装多啲水乜都假，水紧真真冇收，快搵多啲水啦，老友。1967年，香港社会经历动荡，大起大跌。1月份，政府设立生产力中心，确认工业化嘅巨轮已临近香港。2月至10月之间，香港多次实行限制供水。5月，新蒲江香港人造花厂的工潮演化成暴力冲突，其后工潮、示威、炸弹袭击接踵而来。如果俾佢追呢拳啦！同年11月，狮子山隧道通车，贯通九龙新界。同1月，无线电视开始广播，呢一种广播是完全免费的，在香港大受欢迎。对于1967年的香港发生了土制炸弹和西洋音乐擦身而过的奇妙经历，泰迪罗宾还有很深刻的记忆。他说那一次他们正在高画那里弹茶舞，看着下面发生了暴动，望着那些警察操兵过去，唱完歌之后呢，他们就回不到香港岛，楼下就有一间波楼的，于是泰迪罗宾他们呢就到楼下去打台波，跟住好快就闻到啲催泪弹嘅气味啦！佢哋一惊，即刻就腾翻上高画嗰树。高画啲老板于是就开咗一间房俾佢哋喺嗰度休息。对于今日嘅泰迪罗宾嚟讲，呢件事当然系一件有趣嘅事情。但我哋相信，当时大部分年轻男女亦都喺知性上远离呢一啲骇人嘅暴动事件嘅，而在感觉上会寻找百般趣味，体验年轻人生活的可能与不可能。1967年，许冠杰在英华书院就读大学预科课程，读书以外兼职唱歌演艺，决意终生以音乐为伴。这个意志其实是由他的头发开始。我记得我刚刚在圣安济考完 school shirt 之后，就想找 form 6，原来圣安济他没有Form 6，冇 Arts 读嘅，咁啊变咗嗰时已经开晒学噶啦，咁啊我同我朋友坐喺个电单车后边咧，就好慌张咁走嚟呢度，周围咁搵学校，变成呢度有间叫联邦学校，咁啊个个都满晒额啦，咁啊最后就试下英华得唔得？啱又碰正英华嗰个英国人嘅校长，佢话 OK， 我哋仲有个位留俾你啦，咁啊其实已经开咗学噶啦。所以我開了學兩個禮拜才入學。我那時我在個蓮花樂隊有個彈 bass 的蘇紅屋企嗰度住，因為我哋有時喺度夾下 band 咁，咁同埋差唔多近呢度學校。嗰時屋企就喺蘇屋村，但我就貪呢度近，於是就住咗喺九龍塘呢度。九龍塘二本道上面住，咁啊日日咧就揸踩住個單車咧，就經住呢條路咁一路上嚟呢度。一路飛車咁啊，翻嗰日頭髮好長啊！以前嘅校長叫 Mr. Isles， 英國人嚟嘅，好錫我，所以佢特別俾我一個人，全學校得我一個人留長頭髮，佢知道我咁 band。許冠傑係一個相當傳奇嘅人物，佢讀書嘅時候，全校唯有佢一個可以留長頭髮嘅，因為當其時佢已經簽咗 TVB 做緊 Star Show。所以他可以留长头发。全香港最长头发的乐队就是莲花乐队，而莲花乐队最出名的人呢，就是他许冠杰。只有他一个，其他的学生都不允许他这样做的。而当时英华书院的校长呢，是一个英国人，
佢知道许冠杰去夹 band， 就特别批准佢，允许佢留长头发，仲系全校最长嘅一个。而嗰个时候，许冠杰留嘅呢系一个冬菇头嘅发型。许冠杰就带住咁样一个冬菇头跑上咗电视，直入民居，将本来仍然属于少数人收听嘅摇滚新星，现身为大众睇得见，后嚟更加系摸得到嘅时代发色，仲有佢嘅面容、身躯同埋型格。呢个系一个香港流行文化嘅转捩点，而呢一个转捩点开始嘅时候，其实系颇为蹒跚，甚至尴尬。下一集，我哋将同你分享阿 Sam 初上电视嘅趣闻，以及佢嗰首经典歌《铁塔凌云》系观察佢啲追风逐电嘅风式首次播出。欢迎留意此时此处，许冠杰。此时此处，许冠杰，监制孙文利，编辑孙建光，制作合成许小璇、孙涛，由风云九六二策划出品。欢迎在下次节目时间继续收听。梨涡浅笑，可知否奥妙？寂寞心所暗动摇，云霄拍荡身飘渺，被困扰，怎得共渡难桥？梨涡轻照，映出花月调，但望相看慰寂寥，时刻与共享分秒，缘节要，今生孝同临了。梨涡浅笑，似把君邀，以梦轻泛浪潮，春宵犹未觉虽悄，悲欢景亦了，落极痴恋变恨妙，情丝寸断一朝了，梦已消，花依旧欲人渺。花依旧欲人渺。